夏日绝句，李清照。生当作人杰，死亦为鬼雄。至今思项羽，不肯过江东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活着应该做人中的豪杰，死后应该做鬼中的英雄。人们为什么至今还思念项羽？就因为他不苟且偷生回江东。再读一遍《夏日绝句》：生当作人杰，死亦为鬼雄。至今思项羽，不肯过江东。